哎，水珠，听说这辆车是你相亲对象开过来的，吓我一跳。不用说了啊，看来你俩聊得不错嘛。没有啊，就昨天突然发个信息说要来修车。那你可得好好换啊，给你未来加工，好好展现一下自己。你真感觉我们俩很合适吗？简直是天仙配啊！我，你上一边去，哎，我还是问我的大哥们吧。哎，你别给他磨啊，他下次想了还来找你，一来二往，你们不就熟了吗？出去，那坏我招牌。